担心。肯定。不会啊，不会天下担心的。啊。天下担心不会啊。有生之年。他不知道狼哥是谁，就是他不知道啊，是不是？啊。没有哦，没有合适的歌唱，算了，我不唱了。啊，铁血丹心啊，不会等待，要听等待吗？我确定要听吗？你们要听等待的扣一波等待，不然的话就不唱了。这歌太冒险了啊！一唱唱了，掉了掉了20万人，我就把他踢走了啊！等待吗？等待还是你？等待还是你？告诉我来。想听等待的扣一，想听的二的呢？啊，选择你的扣二。咱看看是一多还是二多，来看一下。你这样一多二多，等一下大家别人不知道呢。不要点其他歌了，你和等待听哪一首？啊啊！要，或者大佩佩跟铁牛唱，大佩佩跟铁牛唱。你呀、啊，全在扣你、啊。那就你吧，给不给你？来，你直接上，直接上你来，准备好。你们这要好唱，人要走，你们真的，我不听你们的话了，真的是不听你们的话了。一首你送大家，来一首你。你从天而降，灯落在我的马背上，如雨的模样，清水般的目光，一丝浅笑让我心发烫。你头也不回的你，展开你的一双翅膀，寻觅着方向，方向在前方，一声叹息将我一生别了。你在那万人中央，感受那万丈荣光，看不见你的眼睛，是否会藏着泪光？我没有那种力量，向往也总不能忘，只等到漆黑的夜晚，梦一回那曾经心爱的姑娘。谢谢。哇！来，咱们点点铁牛房屋的关注，一起给他点波关注哈。我们实力唱将铁牛，好的。来，大家好，我叫铁牛，来自安徽。我在榜五，喜欢铁牛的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，也给我们老板点点关注，谢谢。好，谢谢榜五铁牛点点关注，掌声送给他。来，最后一位小哥哥，怎么今天全是男的呀？我天哪，全是那个大老爷们啊！你不是大老爷们，你小鲜肉。来，你个啊，没少看女主播吧？没有。来，好，我们来一起看看叫什么名字？郭嘉明，榜十四，对。榜十四的郭嘉明啊，来。他要唱一首许巍老师的歌，这首歌大家都听过。来，曾经的你，是你会不会怯场？我这样唱可以吗？随便你，你想对的哪边都可以。那我对观众，来点掌声鼓励一下他好吗？谢谢谢谢。来，曾经的你送给大家。呜呼，伴奏大声连。从梦想中间走天堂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，
年少的心总有些轻狂，如今你四代为家，曾让你心疼的姑娘，如今已悄然无踪影。爱情总让你渴望又感到烦恼，曾让你快唱啊，你们唱吧，你唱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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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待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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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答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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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答，走在勇往直前的路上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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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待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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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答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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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答，有难过也有精彩。谢谢。小伙子不错嘛，好听的扣在公屏上来。大家会唱吗？大家会唱吗？直播间的朋友们，你们会唱吗？谁不会唱？一起唱吧，来，再来一段好不好？一起唱好吗？每一次难过的时候，就独自看一看大海，总想起身边走在路上的朋友，有多少正在疗伤。你会唱吗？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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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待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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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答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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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答，不知多少孤独的夜晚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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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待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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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答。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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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答，送作业就最醒来。每一次难过的时候，就独自看一看大海，总想起身边走在路上的朋友，有多少正在醒来。让我们干了这杯酒，好男儿胸怀像大海，经历了人生百态，世间的冷暖，这笑容温暖纯真。每一次难过的时候，就独自看一看大海，总想起身边走在路上的朋友，有多少正在醒来。哎，可以吗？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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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刚刚你在有些镜头里面看有点像佟大为，佟大为你不知道是吧？你知不知道谁？哦，一个演员。其实我还忘说一件事情，不知道能不能说。你音乐声音小一点。说什么？对，其实我还忘了说一件事情，不知道能不能说。大家有听过庞龙老师的歌吗？庞龙老师的歌？对，你听过？你会唱？那说实话吧，就是两次蝴蝶。我跟他是我的师父。对，你是他徒弟啊？对，我跟他学了。你是庞龙老师的徒弟啊？七年了。对，跟他学了七年了。你跟他学七年唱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那你先给点点关注，你再王姐看一下。谢谢谢谢大家。王姐，孤勇者啊。哎呦，榜几啊？我问你在榜几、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你不点关注吗？16榜16郭佳明就是我本人，谢谢大家、啊、榜16的郭佳明啊。好，拿一个。哎，我给你穿个衣服，等一下啊，等一下，我不是给你穿，我穿。哦哦哦，我要给你跳舞啊。那我应该怎么样？你不要怎么样，你看着我跳就行了，就这样看着 你看着我跳啊。笑死了、欸、来准备好，我来跟、你叫什么名字再说一下。郭佳明。郭佳明在榜几？你看一下，榜17了现在。对，给我榜17的郭佳明点点关注。接下来，虽然我比你大，
很年轻，很年轻，快30岁，但是看上去也没有什么虚伪吧，是不是？你上哪里？真的好漂亮，说真的。叫阿姨。落叶只为了繁花落地成霜，你在远方眺望，耗尽所有目光，不思量。此难舍忘，悠悠桃花凉，前世你怎舍下，这一海心茫茫，还故作不痛不痒不牵强，都是假象。凉凉夜色微思念成河，化作春泥呵护着我。青春岁月覆满爱人袖，片片芳菲如水流。凉凉天意，烈焰一身花色，落入凡尘伤情着我。深结一度情结难了，折旧的心还有几分前生的恨，几分前生的恨。好会跳。你知道我是什么专业吗？什么？我是舞蹈专业。我也想学一下，其实。不跟你学，哦、交学费。来，练首《凉凉》送给大家，送大家，好听吗？谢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还是专业的好听。你在说谁呀、啊？谁谁呢？在骂谁呢？啊！来，我们一起再次点点，叫什么名字？郭嘉敏，榜十七，对，榜十七的郭嘉敏哈，一个未来可期的少年啊！一起来。一起唱，我太低了，我唱不了。我升三个调，你能唱吗？啊！我要升三个调唱。你升吧，我尽量跟你。真的？嗯。你唱前面，我唱后面。啊、哦，我唱前面。但他们又等下又说唐毅走开。不会。孤勇者。孤勇者。升三个调，但是很高哦。没事。你可以啊。嗯，可以。我们俩合唱《孤勇者》好不好？可以吗？还是他一个人唱？两个啊。没办法，直播间的朋友们，你们说他自己没用，现场都要我们两个唱，哼！好，孤勇者，升三个调，真的确定吗？我前面先唱吧。怎么还有人在打突然的自我？他一个人唱，那公屏上老是这样子，你老是不想看到我，你们来我直播间不想看到我，你们想看到谁呀？我想知道。嘿，真的是，不想看到我，看到谁？一起。嗯，一起，他们说一起来吧。我太难了，我这求着唱歌一样，感觉我真的是。来，那这样子吧，前面你先唱吧。好，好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我俩一起唱，等下你们谁还会唱《突然的自我》？听见你说，哎，这个怎么了？这个，我要跟这个小哥哥。你想跟那个小哥哥？我想跟三个小哥哥。真的？对，你们会唱《突然的自我》，对不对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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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下会唱的跟他唱啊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全部跟你挑战。好，就你一个人穿的粉色，他们全部穿白色。对不起，我今天就是不好意思，大家就是比较的随身。我就要一个，我两个人唱，你们拿我怎么办？预备。Music， 孤勇者，升三个调的孤勇者，我看看你能不能唱上去。第一次唱，都是好高啊！你确定能唱吗？好，来吧，
都是勇敢的，你额头的伤口，你的不同，你犯的错，都不必隐藏，你破旧的玩偶，你的面具，你的自我。他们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，他们说要缝好你的伤，没有人爱小丑。为何孤独不可光荣，人只有不完美值得歌颂。谁说污泥满身的不算英雄。我来了吗？爱你苦涩愁寒伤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时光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。去吧陪吧，像大虐的披风战马，像大一最卑微的梦，直到黑夜中的午夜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可以了。哇，你真的好厉害哦！他唱流行歌是真的很好听啊！不要再说一个人唱了，你们再说一个人唱没用啊，是不是？都已经唱完了，还一个人唱？欢迎孟哥，欢迎孟哥，你平时开播吗？现在会？偶尔就是也会。谁先唱？你先来。声音来都 OK 啊。四大天王来唱一首《突然的自我》。伍佰的歌大家都熟悉吧，突然的是我。听见你说朝阳起又落，情意难测，道路是脚步多，我已习惯你突然间的自我，挥挥洒洒将自然感动过，那就不要留，时光已过不再有，你远眺的天空挂更多的彩虹，我会轻轻的将你豪情放在心头，在寒冬时候就回忆你温柔，把开怀点进我的心扉，伤心时只带着微笑的眼泪，数不尽相逢，等不完守候，如果仅有此生，又何用待从头？送给你们，好听吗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，来，我们一起点点四大天王的关注。哎，喝完这杯还有三杯。四大天王的关注来，来啊，先给我们未来可期的啊。来，榜十七、榜十八、榜十八，郭嘉明，对，郭嘉明是我。榜十八的来个特写，来个特写啊。榜十八的郭嘉明啊，点点关注。榜十八，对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还有我们的来。然后我们是弟弟脸红了，弟弟不要怕，弟脸真的红了。哎，你们两个别这样吓到人了哈。姐你别怕。我先来了好吗？你看着我，我跟你唱。你先唱好不好？来，你唱。那你看着我唱。你是我的情人。哈哈哈哈哈哈。怎么爱到你？用力打破我的嘴唇，让我在午夜里无声笑。我不会唱了，我会唱。是我的爱，小八注意点，别吓到弟弟了啊！像百合花一样的清晨，用你那淡淡的体温，
心中那多情的伤痕。看着我，看我唱。好。会跳舞吗？他脸红了，老板真的红。我们这样好吗？好，这样好吗？看着我，好啊。没事，姐姐不伤害你。我爱他。我梦中的情人。哎呦我，他都不敢看我，你看他就行了嘛。每一个动情的眼神，都让我融化在你无边的温存。没事，跳起来，弟弟。来，一起跳舞。我刚你说学跳舞的，认识两位姐姐学跳舞啊。小红小孩，像哄小孩子一样。来，你整学这个动作。啊？来。一起来。你是我的情人，像玫瑰花一样的男人。用你那火火的嘴唇，让我在午夜里无尽的销魂。哎，吓死宝宝了。来来来来来来，转圈，你们俩转圈。你别动，你别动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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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你不要动啊，弟弟，你不要动，你别动，晕了晕了。来来来来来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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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来来来来来。谢谢。哎呀妈，老弟俩咋回事儿呢？我就喜欢弟弟。你害怕吗？怎么就结束了呀？你害怕吗？我你是不是害怕？我有点紧张。紧张啊？对。你已经成年了吧？成年了。二十岁有了吧？二十岁。还没交过女朋友，估计是。没交过女朋友是不是？对。没事，到我们彩虹团。真没交过呀？我跟你说，我们彩虹团好多小妹妹。你不要这样子说。他们都说。